已經係第2年擔任台灣觀光大使嘅飛輪海，啱先喺香港搞完簽唱會，呢日就馬不停蹄返到嚟台灣，化身成列車長，同嚟自日、韓、歐、美等15個國家超過1000名歌迷一齊搭觀光列車去花蓮鯉魚潭遊覽。那它其實蠻豐富的，我覺得蠻健康的。對，它有魚啊，然後還有青菜，很多不同的青菜，所以我覺得吃得蠻有感覺的。還有加上它的這個包裝，跟那個傳統的感覺。對。四子仲會順便喺花蓮搞音樂會添。呢日喺火車站，飛輪海一出現就令到成個月台俾 fans 逼到爆晒，而且佢哋表現激動，又尖叫又影相，情況混亂啊！我會擔心就是太瘋狂那個火車會翻。火車會怎樣？火車現在科技這麼進步，應該不會翻啦。對啊。因為你們的粉絲很瘋狂。我們粉絲有教育過。對，非常理智。就是該乖的時候，他們應該還是會聽我們的，對，還是應該會呼籲大家注意安全，因為列車基本上還是不宜奔跑，也不宜當操場在那邊玩耍。其實還好，因為等一下只有驗票，有沒有收身這一項工作？驗身啦，有收身嗎？收身，我怕我們會被收身。